好家伙，这一开年800万的漏让我捡着了，这泼天的富贵我到底能不能承担得起？我从业10年来见过最大的乌龙，我一姐们委托我出2条闲置的手镯，都是绝品。你看这个月光白，超级透，特别细，120万买的，想让我帮他卖500万，牛逼的来了。这个宽版的玻璃紫，想让我帮他卖300万，我人都麻了。这两镯子放这儿，你们能看得出来哪个更值钱吗？我说姐，你这价到底是怎么给我定出来的？她说她找一个业内的朋友帮她看了，说这个结构少，最值钱。这个虽然透，但结晶颗粒比较多，没它值钱。我今天去找个行内的货主，看看就这价格，人家买哪一个？走，神仙货全光。什么神仙货？今天？哇，是可以吧？拿个电子钱，这个货那么漂亮。老木蜡的窗口就是这个更好，对吧？蓝紫，这个能够卖多少钱？这条客户想要500，离谱了。这条客户想要300，这条才300，要不我买这条了。卖这条，你打个价。开那么高，怎么可以？100万？你个乱给、啊！你也乱开嘛！这条货500万，有点离谱啊。实实在在，我讲个价啊，170，没有裂吧？你家能看看，这个一眼透的货，100万了，差的有点远。不远了，这种货。始终还是个白条种水，加点，加10万，充得上150吗？150这种不要，那我买这个了300万。这条它暂时不出，这条我充不上了。充不上，哎，没缘分。我刚跟这姐妹打电话，她不敢相信，为什么结晶颗粒粗的就是比那个结晶颗粒细的还要贵？没办法了，咱只能去找从业30年真正翡翠种水类目泰斗级的老师去给她讲解讲解为什么了，不然这单我真搞不定了。我这姐妹死犟，我来了，干爹。哎，师姐我。真是稀客啊，你的生意这么好，都忙都没时间来看我了。我最近脚不沾你，我错了，过两天陪你好好喝两杯。你看，哎呀，这都是好货啊，市面上很少的了。就有一个问题啊，人家这个货那么化，你看它没棉，这一只它里面棉那么多，为什么这个要更贵？这个你还问我吗？我粉丝犟种，他不相信。干爹是珠宝鉴定师的培训老师啊，这够权威的吧？让他给你们讲讲。这个是属于总价设的，这是老货啊，现在是很值钱的。第二点，这个宽度起码2分扣，这个是个单色的，虽然也很好干净，但是跟这个不可能比啊，这个是个总加色的，版型也不与这个，价格是不一样，所以这一个在140你可以考虑，这个就不一样了，这个在370以内你可以收的，还是得找干爹打架最妥。翡翠的平台它是多维度的，你不能只看它一个点，你看它里面有点雪花，你不顾及人家有颜色，你不图人家这个版型，真的就是这样子，你们就能明白了。就最后那个白色的胖圆条打架打了140万，淡紫的玻璃种390万，这买翡翠你看单一指标，我觉得绝对是耍流氓，你说是不是？全方位评判。